哎，我去，吓我一跳！你干啥呀？现在我正在进行一场荒野垂钓淘汰赛，我携带了7天食物和钓鱼工具，需要在这片原始森林峡谷中生存15天，提前退出视为淘汰。15天满后以钓获尾数多少决出胜利者，赢家将获得1万元补贴奖励。早上好，今天是硬干的第3天了。然后昨天晚上半夜3点被冷醒，1点过的时候，那个时候不知道为啥感觉这个地上在冒寒气，差不多熬了1个多小时才睡着。然后现在是早上的8点钟，现在全身腰酸背痛，但是没办法，继续干，好吧？今天是第3天了，就是硬扛。来给你们看看我每天早上起来看的风景。火都已经熄了呀！昨天晚上我里面晒得满满当当的，一晚上烧得干干净净，只剩几个这个大柴还没烧完，去捡点柴火继续烧。我去，我漂不见啊！完蛋了，这个线断在这儿了啊！应该被什么咬断了。昨天晚上我这个鱼竿就放在这外面，然后这个钩子上面我上面有饵料没有取然后现在漂不见了，还是那个断的线，纸线在这里没了，应该是被老鼠吃了。先打点水。哦呀，好冷，手已经被冻僵了，就这一小会儿。捡点柴火，是，现在出发，先去赶个早口，再回来生火做饭。嘿，嘿。从早上到现在，差不多4个小时，一口没有。上午空军了啊，回去做个饭，吃完饭下午再来吧。生火做饭。我已经吃了3天泡面了，今天必须得吃点好的。我今天吃挂面，现在先去河里面打点水。Go。哇，去烧燃了！哇，这个鱼已经冻住了，我搞定。香喷喷的面条，开饭了，兄弟们！来，面已经坨了，一大锅。好吃，干拌面。是不是有人会问我充电怎么解决啊？这个充电宝看到没有，这么大，这个能充20次啊，这2个能充10次，这3个加起来能充30次，那我15天肯定够了，对吧？我还以为是挂底，看到没有？结果中鱼了啊！这个耐不耐吃？啊，这个不是钓鸡，这是什么？
雅永不过时。又来一条哦，这个不是钓鸡是什么鸡？看到没有？哎呀，中了！哎，来不来是？又中了啊！真漂亮！哎，中了，兄弟们，又中了！哇，可以。nice 啊，又中了一条，今天连杆爆呼了啊！收了，已经钓到天的黑了，回去做个晚饭。啊，刚把火生燃，今天下午给我冻惨了。这个地方没火，真的一天也待不了。哎，先烤一会儿吧。哎，我去，吓我一跳！干啥呀？哎，吓死我了！你怎么来了？我去！哎，也不说一声，给我吓惨了，我以为是野兽来了呢。你干啥呀？你看我给你带的啥？这老家的特色。你把我吓惨了！我一个人待在这儿，突然你叫我一声，这边太冷了。还来就来嘛，还带啥呀？带香肠。这么早你结束啊？不是你过来干啥呀？你不待在你那地方？我地方太冷了，今天晚上来可以扛不住了。扛不住。哦，扛不住那就认输吧。我看你什么意思嘛？你是想贿赂我还是啥意思啊？还给我带3个香肠？求和啊，给你记个。求怎么和？求怎么和？这还有借书？这还有呢。哦，这什么？可以。来，咱今晚烤可以。那勉为其难让你在我这个寒舍度过几晚上，行不行？可以。来，请进。你走了多远过来的呀？没多远，也就半个多小时。走，进去，走。田班长来了，必须得给他做顿高级的泡面。哇塞，香不香？你们看田班长烤的这个香肠，滋滋冒油啊！怎么样？我这几天都没有吃肉，终于能吃上肉了啊！除了那个罐头鱼那个不算啊，这个才是真正的肉啊！好爽！欢迎你下次再来啊！来，先吃一口，来干一个，来！哦，香不香？nice 啊！别人的香肠就是香，这个东西我在家我都不吃，是不是？但是你在荒郊野外，我觉得胜过5星酒店的美食。我去的，这么多老鼠啊，一群的，明目张胆的。